Hello，大家好，说今天讲的是12061题 Design Skip List。那么这是一道同学点的一道题目啊。那么我也是今天早上才刚开始看，然后到了晚上的时候把它学会了。所以说我觉得最好的学习方法的话，是通过给别人讲解，然后把别人讲懂了，然后自己还不懂啊，是这样一个状态。那看我今天学的怎么样？那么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样一个 Skip List 这样一个数据结构。那么讲题之前，还是不要忘记关注我们频道，订阅之后打开小铃铛，接收我最新通知。每周都会有新的视频上传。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描述。那么题目描述的话，就是让你去设计这样一个 skip list 的 structure，然后不使用任何这个 building 的 library 啊。我看到有一些同学为了图快啊，就是直接套了一个 map，那这样的话就没有任何意义了。那么例子什么的我们就不看，我们直接来看讲义。那么，skip list 是什么呢？skip list 的话，它和这个 binary tree 啊，或者说和这个 randomized binary tree、search tree，或者说是这个红黑树啊，都是类似的，就是一种数结构，然后是 dynamic 的，支持insert、search 和 delete 这三个操作。那么在一般情况下的话，都能达到这个 log n 的这样一个性能啊，然后但是在最坏情况下的话是还是需要 o n 的这样一个操作。那么空间复杂度的话，在平均情况下的话是 O n，那么最坏的话是需要 n log n。那么本质上来说的话，就是 skip list 就是有多层的这个 list 组成，然后每一层的话就是一个singly linked list 就是单向链表，然后它是排序的。那么我们知道链表的话，它的有优点的话就是在插入时候可以实现 O 一。那么，但是缺点的话就是不能随机的跳转，所以说如果你使用链表去实现二分搜索的话，就是会遇到这种问题啊，就没法实现，你只能使用数组，但是数组的话，你又不能随便的插入元素只能做一个这个 fixed 的这样一个 array 的这个 binary search。那么 skip list 的话，就是想通过一些更多的这个数据，一些冗余，然后通过这个信息。额外的一些信息，然后进行快速跳转，那么使得你在能够在比较快的时间内，在 log n 的时间内进行search 和 insert 还有 delete 这三个操作都支持。那么它就是有多层，每一层的话是一个 sorted linked list。那么然后的话上面一层和下面这一层之间有一些链接就是说下面最下面一层的话是包含了你在这个 data structure 中所有的元素，就是所有你插入到这个 skip list 中的所有元素。那么上面一层的话是下面一层的一个子集，然后的话对于相对应的元素的话，它有一条边可以连接到下面来，连接上面来。这边一的话有一条边，三的话有一条边，然后中间这元素的话就跳过了所以说把它称为 skip list。那么再往上一层的话，又是下面这一层的一个子集最后的话可能上面就一个元素或怎么样。那么另外一种方法来看待这个数据结构的话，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以前在播放VCD 或 DVD 时代就暴露年龄了。那个时候有一个功能叫快进你可以以1倍速、2倍速、4倍速、8倍速、16倍速快进。那么这个 skip list 的话，其实也是个快进的概念为了就是快速的跳转到你 list 的中，比如说75%或80%这样一个位置的话。那么我可以通过快进的方式，那么一旦我快进过头的话，那么我没办法，我只能从头再来重新快进。假设我们不能快退，那么这个 skip list 的话其实也是快进。比如说我要去搜索一个比较大的树的话，在上面一层它是比较稀疏的，它进速就是这个快进速度比较快，那么我一下子可以从一跳到六，然后的话我再可以从六慢慢的去找到八，这样大体上是这样一个概念，就是每一层的快进速度不一样。那么最下面一层的话就是1倍速快进你要经过每一个格子，那么显然是最慢的。那么上面一层的话就是2倍速快进，你虽然跳的速度比较快，但是有一些信息你没有，你最后还是要回到最下面一层才能够确定你是不是真的能找到这个元素。那么我每往上一层的话，你的快进速度更大，那么数据更少，但是你会丢失信息，所以说你还是得不断的往右往下进行这样跳转。所以它就是这个 skip list 的话，名字就是从这边得来的。那这是大概的一个概念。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它的操作操作。那么首先的话，我们假设我现在已经有了这样一个 skip list，所以说我们先从比较简单的这个 search 讲起。那么 search 的话，那么他们是从这个左上角开始，然后对于每一层的话，我希望找到当前这一层就是
最后一个元素，最大的一个元素，然后它的这个值呢是小于等于我的 target 啊，小于等于 target。然后如果这个值等于 target 的话，那么表示我找到了，我这个可以直接 return true 啊，return true。如果没有找到的话，我就跳转到下一层啊，跳转到下一层，然后直接一直 repeat 这个 process，直到你到达最后一层为止。最后一层再找不到的话，你再往下的话，你就变空指针了。那么来看一个这个例子，比如说我要在这样一个一二三四六七八九的这样一个集合中找到七这个元素。那么首先我们第一层的话只有一这个元素，那么它是唯一一个元素，然后它的值是小于等于七的，所以说这是最后一个元素。那么我们找到它之后的话，它的值并不等于七，所以说我们往下。那么往下之后的话，我从一可以直接快进到六因为它后面只有六嘛。快进到六，然后六的话是小于等于七的，然后再往后的话就空指针了。所以说六是最后一个元素，那么我用来绿色标记。那么之后六的话再往下，因为还没到底嘛，再往下。然后六这边后面有个元素是八，那么八比七要大，所以说我也不能跳到八，所以说我还是在六。那么六的话继续往下，之后的话六再往后走，往右面走，那么走到的话第一个元素就是七，那么就说明我们找到了，就返回这个 true。如果说我们在同样一个数据集中找五，那么看怎么过什么过程？那么一开始还是一，再往下一，然后这边是六的话比五大，所以说就是还是一，再往下，然后找到三三比五小，六比五大，所以说找到三，然后三的话再往下，那么再往右走到四，四的话再往右，那么发现变成六了，说明这个因为它是最下面一层嘛，然后你四再往下的话就没有了，没有的话就说明你这个五不在这个集合里面，所以说我们 return false。这就是一个在已经有的形成好的这个 skip list 中去 search 啊，简单来说就是通过不断快进啊，直到找到就相当于找 lower bound 吧，找到 lower bound 了之后再往下走一层层走走到直到走到那层包含这个元素为止。如果走到最下面一层都没有这个元素的话，那么说明这个元素不存在。那么就是 search。那么第二个讲的话就是讲 delete 啊，稍微复杂一点，但是比我们最后要讲的这个 add 要简单很多。那么它的基本上思想是一样的，那么但是由于我们使用了这个 singly linked list，所以说我们知道你操作 list 的话，你如果只有当前这个你要删除的节点的话，是操作起来是非常不方便的。通常的话，我们需要去找到它的这个前面这个节点啊，这个 previous node，然后我可以比较方便的去操作把它删除掉。那么基本思想还是一样，对于每一层我找到最大的一个元素，但是这个元素的话的值要小于 t，相当于是说我的lower bound 的前面这个元素，然后我去看我的后面这个元素我右边这个元素的值是不是等于 t，如果是等于 t 的话，那么这个元素是我需要删除的元素需要删除元素。那么我们做一下指针的操作，然后我还需要去往下走，因为这个元素在当前这一层出现的话，那么它一定会在下面的层也出现。所以说，我们把下面的层元素也要删掉，直到删到最后一层为止。那么 repeat 这个 process 也是直到做到最后一层为止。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假设我们用同样一个例子，比如说我们要去删除六，怎么做呢？那么第一个元，那第一level one 的话，它只有一个一所以说我们就是找到这个一之后我们只能往下走。然后这个到第二层了之后一的话，然后往右走，走到这个就是。同样一是最后一个元素，一的话是小于六，然后这个时候我去看它的右边这个元素它存在，然后它的值正好等于我们要找的这个删除的这个六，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要把它删除，所以说我是直接把当前这个它前面这个元素的指针next 的话直接指到六后面的六的 next，就是 n 的 next 的话是等于 n 的 next 的 next，相当于就是把这个六跳过了同时的话我们就相当于说我们把这个六删除了，就是通过这个跳过的方式。如果你熟悉这个 list 删除的话，就是一个非常就是非常经典的，从 previous 直接跳到它的 next。然后这个一的话继续往下，然后找到三三的话是小于六，所以说我们继续把这个三和八连接在一起，相当于是把这个六删除，然后继续往下。那么下面的话并不是直接删除因为它后面还有元素，所以说三可以移到四，找到第一个小于六的元素，那么是四。四的话再 skip，把六 skip 到连接到七，这样的话我们就完成了这样一个把所有的六都删除的这样一个操作。因为同一个元素，就是这个元素如果在这上面一层出现的话，它一定会在下面一层出现。这样的话这些六全删除了，直到做到最后一层，再往下的话就是空指针就不需要再做了。那么这就是删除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容易就是
就是和 list 中删除某个元素是基本上一样的，只是说你要不断的去往下走，直到走到最后一层为止。那么最后最难的一个的话，操作的话就是添加元素。添加元素的话，其实我们这边就是一个比较简单的时间的话，我们就是分两步做。那么第一步的话，它和删除其实是一样的，因为我要添加的话，我希望找到我前面这个添加的位置的前面这个节点，这样的话我比较容易操作。那么对于每一层来说，我去查找并且去收集这些 node，收集同样是说收集到一个最大的 node，然后它的 value 的话是小于我要是这个插入的元素的这个值，相当于是它的 previous node，然后再走到下一层，直到这个走到最后为止。这样的话我就收集了一些元素啊，收集了一些元素。然后的话我们反过来操作，从最下面一层开始操作，从下往上开始插入。那么我们就把这个新的元素呢插入到我刚才收集到的这个元素的一个反向顺序这样操作，把它加入到我刚才就是收集到的元素的这个后面。那么每一层它是否要插入元素，它已经有一定概率这就是这个 skip list 的一个关键的一个属性啊。这个属性的话会决定它的这个所有的这个时间复杂度、空间复杂度等等。那么通常我们会选择二分之一或者四分之一的概率去做一个 trade off。那么最下面一层，它插入的概率是100%，因为最下面一层我们之前说了，它需要包含所有的元素，所以说它的插入概率是100%。那么上面一层的话，插入概率是50%倒数第二层的话是50%，然后是25%然后以此类推。那么最上面一层的话，它的这个插入的概率应该就是这个二分之一的这个递减一次方递减一次方就是看你到底有多少深度。那么然后的话，再把我们刚才插入这些元素就是连接起来。那么为什么我们要选择二分之一呢？我们这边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推理吧，就是假设我的这个数据是均匀分布的，那么我最后一层假设有 n 个元素，那么倒数第二层的话就有是应该是它元素的一半，所以说它最后一层就是倒数第二层的概率的话，应该是最下面一层的概率的一半，所以说它的插入概率是50%，那么最后一层的插入概率是100%。那么倒数第二层的话，倒数第三层的话是25%，就是这样的话才能使得我最后一层有 n 个元素。那么倒数第二层 n 除以二，那么倒数第三层的话是 n 除以四，这样的话我所有的元素和加在一起是2n 个元素，那么它的空间复杂度就是 n。那么同样有这样一个性质之后的话，那么假设我的这个 search 也是均匀分布的，那么我很容易在很容易就是在就是在比较上面的这个层进行快速跳转，一下子就跳转掉50%。For example，这边的话可以跳百分之，每次跨可以跳25%，以此类推。如果是三层结构的话，那么最后一层的话就是每只能跳一个元素。这样的话也是有这样一个比较均匀分布的属性的话，就是对于你的搜索包括你的存储空间都是最优的，就是它的这个基本情况。那么最坏情况的话，我们现在不考虑。那么就是insert，说起来看上去比较简单，但实现起来的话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复杂。那么我来看一个例子，那么我刚才特地把这个五留空，还是同样一个这样一个skip list，然后现在我们要插入这个五这个元素。那么第一步的话，其实和 delete 一样，我去找小于五的这样一个元素，对于每一层的话，我都找到这个小于五的元素，分别是1、1、3、4。那么我先把它收集起来。因为我的这个五的话，就是对于每一层来说，如果说我要插入的话，是插入在我这些元素的后面，所以说最后一层一定要插入，概率是100%。那么我插进去之后的话，我把四连接到五，然后把原来四的 next 的话变成五的 next，同时的话我要把五记录下来，因为它是要作为你上面一层的这个 down，我先把它五存下来。然后再往上走，就是我们有个 stack 也好，就反向操作也好，那么下面这个元素要处理的话是三，三的话它的概率是0.5那么我们去取一下随机数如果是概率是0.5的话，我们就就是去插入它，然后的话就是三插三后面接的五，然后五后面同样是接六，然后再把它作为新的 down，以此类推。那么，比如说我走到这一层，然后我在最后处理一，那么这时候我出现我的概率已经很小了，0.125。如果说我取了一个随机数，取掉的概率是小于0.125，大于0.125的话，那么我就不插入了。这样的话，我才能保证不然的话，如果说你每一层都插入的话，你的这个就算你有 log n 层，那么你的这个空间复杂度也是 n log n。
所以说我们有这样用二分之一概率的话，就是越上面的层它越稀疏啊，插入的概率越低，那么越下面的层的话，插入概率越高，啊，就是这样一个结构，就是一个 hierarchy，那么就插入。那么这基本的思想是这样子，然后的话我们来看一下代码，我们这边的话还是和这个，还是用这个 single link list 的，就是你只能往右或往下，并不是两边都可以跳转的。所以说的话，我们就设计了这样一个 node 这样一个 class 啊，那么它有三个成员，分别是 value 就它这个单元格上的值，然后它的 right 它右边是谁，然后它的 down。那么我们的构造函数的话，就是是 value right 和 down。那么初始化的话是负一 none 和 none，然后你可以通过传参数 override 它。由于题目中给了所有元素的值都是大于等于零啊，所以说我们在实现的时候可以使用一个 dummy head 来帮助，就是帮助我们就是更好的相当于说就是把这个代码的这个编码这个难度降低一些。相当于虽然说我们增加了一点额外的空间，那么我觉得这个其实你可以证明它对于你整个时间跨度是没有影响。所以说我们对于每一层的话，我们都加入一个 dummy head，那么它的值的话是负一，所以说它会排在你的这个 sorted link list 的最前面最左边，所以说不会影响你的算法。那么一开始一个 empty 的 skip list 的话，就是有一个 dummy head 嘛，dummy head 这个 dummy head 我们在 list 中用的非常多，就是这样一个负一，那么它一定是在最左边，然后它是最小的。那么之后它可能是这样一个情况，那么你这层有个负一，然后它后面有一些 node，然后这个负一的话连到下面一层的这个负一，它后面有一些 node 啊，这样等等。所以说我们有个 dummy head，那么这是这个 node 的定义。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skip list 的定义啊。那么 skip list 的话，我们就有一个 dummy head，就是我有一个存下来我当前的左上角这个元素，这是我的这个一个 reference。我每次操作都是从左上角开始。然后我们初始化的话，就初始化成负一啊，空空。那么这是一个 dummy head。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 search 啊，search 的话就是最简单的一个情况，因为它是只读的嘛。那么我们首先把这个 self 的 head 复制给 node，就是我们开始操作。那么当这个 node 不为空的时候就是我们相当于是这个循环里面的话，是对每一层进行操作。那么对于每一层的话，我们就不断的往右移动，往右移动，因为上面的层比较稀疏，所以说它跳得非常快，我们可以往右移动。那么当它的右边不为空，然后它的右边的值是小于 target 的时候，我们不断往右移动。如果要移动到这之后的话，它的这个值应该是要么为空啊，要么是大于等于 target。那么我们看一下，它如果不为空，并且它的值等于 target 的话，表示我们找到了。我们找到了，否则的话，我们就往下移一层直到移到最后一层。移到最后一层的话，你的 down 就是 none none 的话，你就会退出。然后如果所有循环都做完的话，表示没有找到，没有找到的话，我们就 return false，这个是 search。那么你会看到这样一个 pattern 啊，基本上是所有的三个方法都会用到，就是当 node 不为空，不断往右移，然后判断一下 node 是不是满足的条件然后的话再往下如果需要的话就往下移一层基本上都这样一个情况。所以说我这边就是没有去做任何的这样一个这个复用然后只是为了比较清晰一点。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erase 就是或者说 delete。同样我们从左上角开始，node 等于 self 点 head，然后我们把这个 found 置为 false，表示我当前还没有找到。那么还是同样一个 pattern 当 node 不为空的话，我们就去找它的这个右边的值，如果小于 number 的话，就不断往右移。然后找到一个第一个元素是大于等于这个 number，它node right 的话是第一个的话是大于这个 number。那我们就看一下它是不是等于 number，如果找到的话，就是我们就跳过就删除它。删除的话是通过跳过的方式就是 node 点 right 等于 node 点 right 点 right 就相当于跳过了，然后标记为 found 等于 true 这就是我们把它删除掉了。如果是你使用 C 加加的话，你这样的话如果你用裸指针的话，就会造成内存泄露你要使用指针，但是如果在 Java 和 Python 的话，就没有这个问题。然后做完的话，就是这个 node 就是往下移移到下一层，最后返回是不是 found 就是有没有找到，有没有删除掉这样的情况。这边注意，这边不能提前退出，因为之前说了，这个 node 一旦就是在当前这一层找到之后的话，那么在下面这一层所有的层里面都会出现它。所以说，我们也要把它进行删除掉。所以说，我们要不断的往下走，直到走到最后一层为止，我才可以比较安心的确保说，所有的这个元素都被删除掉了。就是这个 erase。
那么，之前这个题目中说了，就是它可以有重复的元素，但重复的元素对于我们这种算法来说，其实并没有任何影响啊，没有错，没有任何关系。就相当于是你每次插入和删除的话，都是如果有重复的元素的话，都是删除其中的最左边这个元素，或者说插入到最左边这个位置，啊，没有任何影响。所以说它是可以允许重复的。然后最后的话，我们就要来看一下这个 add 啊，就是最难的一个函数。那么，首先的话，我们要之前说了要做两遍。那么，我们首先要把我的这些 previous node 存下来，我有一个数组 nodes，然后同样是从左上角开始出发，就是这个 self 点 head，这边 pattern 是一样，找到第一个大于等于这边应该是找到就是最大的一个小于 number 的这样一个 node，然后我们把它加到我的这个 nodes 里面去，然后往下，这样的话做完这个循环的话，我就收集到了所有的元素。这边的话就是1,1,3,4。我都收集到了，之后的话，我们这边就是有另外一个循环，就是从下往上来插入。那么一开始的话，我说插入是 true，因为我第一如果是最下面一层的话，是一定要插入的，所以这边是先为 true，然后 done 就是你插入这个元素，它下面应该连接哪个元素？那么一开始的话是空，因为它是最下面，所以说这个5的下面是空就是 none 或者是 null new。然后当需要插入，并且这个 node 还没处理完的时候，我们就去从 node 中取到最后一个元素，就是 pop 嘛，就是四三一一这样处理的，先取到四。那么这边的话，因为我是取到了它的这个插入的位置的前面这个位置所以说我通过 node 在 node 的 right 就是四后面先创建一条边，那么这条边的话指向了一个新的元素，这个元素的话就是 number，然后。它的 right 的话是原来4的 right，就是4的 right 的话是6，相当于是5指向了6。然后它的 down 的话，那么就是我之前存的这个临时变量 down。那么 down 的话一开始是 none，那么这样的话我相当于是我做好了一个插入了。就是为什么我一定要取这个 previous 啊？这样 previous 的话插入起来比较方便。然后这个 down 的话，最新的 down 的话就是我刚刚插入的元素，这个插入元素是 node 点 right 啊，就是我最新插入的元素。这边的话，我们 insert 就是相当于是这边又抛了一次硬币，抛了一次硬币。那么虽然不是直接算概率因为相当于说你要连续抛 n 次硬币都是零的话，它的概率就是不断降低。所以这边我们只要抛一次硬币就可以了。insert 就是说我下面是不是还要重新插入一个新的元素，是不是要在上面这层还要需要插入？每次抛一次硬币的概率是。一开始的话是一，然后变成0.5、0.25以此类推。所以说这边的话就自然而然的把概率降低了，因为你经过 n 轮循环，每次都是零的话，它的概率是非常非常低的。那么如果说所有 node 全处理完，并且这个 insert 还是 true 的话，那么这个时候表示你的这个数据量非常大，然后你的层高，也就是说你要通过增加一层进行扩容增加扩容，这相当于是一个自适应的这样一个数据结构。所以说，当你发现你这个需要这个 insert 的话，它就会还是会让你去，你就说你需要添加新的一层。所以说，这个时候如果做循环做完还是需要 insert 的话，那么我们就创建一个新的这个 dummy node dummy head 相当于是最上面一层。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它就替换了我现在的这个 dummy head dummy head。那么所以说，我的这个 self 点 head 的话，就是新的这个 node，它的值的话是负一。然后它的右边是空因为一开始的话，这个最上面一层的话，它的 dummy head 的话，我们这边看不到，这边的话其实有个 dummy head，它是指向空。然后它的下面的话就是原来的这个 dummy head，就是原来的这个负一负一，相当于是我在左上角新增的这个元素这是 dummy head。就是这道题目。那么还是一道比较硬的题目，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就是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设计的这个思想就是它通过这个 link list，首先 link list 的话可以支持就是 O1 的这个时间的插入，另外的话通过多层的这种 hierarchy 每次减半的这个操作的话，可以快速的跳过一些就不需要停留的这个位置，直接就是让你快速定位到你需要插入的位置，然后再去进行操作的话就可以比较快。那么这样是这道题目。这道题目讲到这边，如果喜欢我们节目的话，别忘了点赞、评论、投币、关注如果想讲的话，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那么我们下期再见啦，我是华，拜拜。